有人在讲 yes 了，好。没有，外面在说阿奇。又在讲 yes。好，各位，我们要准备进来到这个开始进入圣经里面的一个目录的地方了啊。好，那我们要准备请大家翻开圣经的目录，所以刚刚前面讲了圣经这个书一样，我们要看前面跟后面啊。好，前面的部分，请大家翻开到圣经的目录，因为我这个比较大本，所以比较好看啊。好，请大家翻开圣经目录第1页的地方。好，我们先来看看这个圣经它怎么样去做一些的分类。所谓分类，就是这个好像是图书馆的内容一样，那怎么样去了解它的分类？那请对照一下各位课本的第5页前言的地方，新旧约之间的关系。做对照啊，这个做对照。好，请大家看一下，圣经里面旧约圣经有分几个大类，好，几个大类。那其实这几类很好记啊。好，请大家看一下，在白板上面有帮大家做一个说明跟区分。好，第一个部分叫做 Torah。妥拉就是我们常常在书本里面讲的妥拉，就是 Torah 啊 ，Torah 就是律法书。好，律法书又叫做摩西五经。好，摩西五经的意思是什么？这就是摩西写的书，所以叫摩西五经。好，所以犹太人他们非常非常重视摩西五经，因为这是旧约的圣经的开始。好，所以 Torah。所以以后不用再问说妥拉是什么，妥拉就是律法书的意思。好，那律法书其实很简单，律法书就5卷书，就是前面的这5卷：创世纪、出埃及记、利未记、民数记跟申命记，这个叫妥拉啊。好，所以他们的律法书他们就叫妥拉。在犹太人他们5岁开始认字的时候，他们就开始读律法书。到死的时候还是每天要读律法书，为什么？因为他们认为说律法书是上帝直接给的话语，啊，所以他们非常看重律法书的这样的一个存在。所以包括连先知或者是我们后面看到的这些的历史书了，或是这些都是从这个 Torah 这个律法书延伸出来的。好。所以前面的5卷书，请大家看一下目录啊，《创世纪》、《出埃及记》、《利未记》、《民数记》、《申命记》，这个叫做律法书，摩西五经。所以这3个名词是一样的，摩西五经、律法书、Torah， 这个就是一样的东西啊。好，再来是什么？叫做历史书。什么叫历史书？就是开始写到有关于这个国家或民族的历史。以前的，在这个之前的。这个部分都是叫做家族或是民族，比如说《创世纪》里面有5个很重要的族长啊，比如说像这个亚伯拉罕、以撒、雅各啊，或者是后来的约瑟啊，或者是后来包括像以色列人他们的摩西带领他们出来，这些都是叫做家族或民族的一个族长。但是到历史书的时候，就是开始建立国家了。民族开始建立国家了啊，所以这个对以色列人来说很重要了。时间就是他们历史的时刻，过了这个约旦河之后，进入到迦南地的这个历史，第一本的书就是叫做约书亚。好，所以历史书，请大家看一下，从约书亚记，好，我们来念一下啊，约书亚记、士师记、路德、撒母耳上、撒母耳下、列王上、列王下。历代志上、历代志下、以斯拉、尼希米、以斯帖，好，所以这个总共有12卷的书叫做历史书。好，以斯帖是在什么时候？以斯帖大概是在这个波斯王朝的时候，所以他们的历史书记到这个时间，就是到那个以斯帖的这个时间。
但是不是他们后来就没有历史，不是，是后来他们就在几个世界的列强的当中啊，几个世界列强当中，我们最后会讲到最后一卷的这个马拉基书，旧约圣经里面最后一卷书叫马拉基书。马拉基书的时候还是在波斯王朝的末期的时候，所以还没有到这个希腊时期的那个时间啊。好，所以历史书从这个约书亚一直到以斯帖，总共有12卷书，这个叫历史书，你可以了解意思吗？啊，好，然后再来就是什么诗歌智慧书啊，请大家看一下，诗歌智慧书也有5卷啊，诗歌智慧书有5卷，从哪里开始？从约伯记、诗篇、箴言、传道书、雅歌，这个叫做诗歌智慧书。诗歌智慧书就是包括里面会谈到有关智慧的言语，或者是会谈到有一些跟诗歌有关，比如说像诗篇就是很明显，诗篇，还有雅歌，这些都是很明显的。好，那约伯记在谈什么？约伯记在谈苦难，为什么会有人生会有苦难？所以这个都是叫做智慧书。还有箴言，就是大部分是所罗门写的，不是说大部分，不是全部哈。大部分是所罗门写的，那里面也有谈到有关一些智慧的言论或是一些的言辞，所以这个叫做诗歌智慧书，也总共有5卷啊。好，再来，我们要接下来往下看的就是先知书了啊。先知书，等一下我们会跟大家解释先知书他们的那个在犹太人他们的历史观念里面他们的认识。好，我们先了解先知有分大先知跟小先知。好，大先知不是因为它比较重要叫大先知，不是因为它比较微小叫做小先知，不是。先把这个东西概念先拿掉。大先知的意思是因为它的篇幅很长，它的内容很多，涉及的范围很广。大还有多还有长，这个是它的那个概念啊。所以大先知是因为它的内容涉及的范围很广，它的篇幅比较多，然后它的这个就是它的里面谈论的内容比较广泛，还有比较直接针对一些的主题，所以才叫做大先知。大家可以了解意思吗？好，大先知总共有几卷，请大家看一下，从以赛亚书，还有耶利米书、耶利米哀歌，还有以西结，还有但以理啊，这5卷书叫做大先知书。但是大先知其实里面只有4个啊，只有4个先知，因为耶利米书跟耶利米哀歌是同一位作者，大家可以了解意思吗？啊，所以耶利米除了写耶利米书，他还写了耶利米哀歌。所以叫做大先知里面有这五卷书，但是是4个先知啊。好，然后小先知就是有12个小先知，12个小先知不是它的内容不重要，不是它的这个内容比其他的先知小，不是，是因为它的篇幅比较短，然后内容比较少，然后针对性比较专一专注，不是很大范围的，好，所以这个叫小先知。好，小先知有哪几个？我们请大家看一下，从何西阿，好，我们来念一下何西阿哈。何西阿、约珥、阿摩斯、俄巴底亚、约拿、尼迦、拿鸿、哈巴谷、西番雅、哈该、撒迦利亚、马拉基。好，所以总共有12个小先知。好，但是通常一般在教会里面，我们谈小先知都很少，为什么？因为大部分大先知的内容都已经把小先知的内容稍微做一些涵盖了。比如说像弥迦书跟以赛亚书的内容就很相近。有一首歌不晓得大家有没有听过，那个叫做那个来吧，让我们这个奔向耶和华的山。对。在以赛亚书里面也有，然后在弥迦书里面也有，所以意思是什么？大先知他可能他的范围里面也涵盖了小先知的一些内容，但是这2个可以做一些对照。
为什么？比如说像刚刚讲的，以赛亚他是在宫廷里面当先知的，但是弥迦他是在平民百姓中当先知的，所以就可以呼应到什么？在王宫里面当先知的人，跟在平民百姓当中当先知的人讲的东西是一样的，这样可以了解意思吗？所以大先知跟小先知它有不一样的区分。大先知记得刚刚讲的，它的篇幅比较长，内容比较多，范围比较广所以它叫做大先知。那小先知它就是篇幅比较短，内容比较专一然后篇幅比较小的，这个叫小先知好，那先知在犹太人的他们的称呼里面叫做 Nabi 或是 Navin， 因为他们发 B 跟 V 的音很接近，所以可以拼成 Navin， 也可以拼成 Navin， 这样可以了解意思吗？Navin 跟 Navin 是一样的。好，然后犹太人在旧约的分类里面，先知书当然我们比较的可以理解，就是这个部分都是，对不对？律法书这个部分都叫做律法书，但是有一个东西叫做圣卷。圣卷是包含哪些？圣卷就是我们现在看的这个东西，历史书跟诗歌智慧书的内容都在这个里面。这样可以了解意思吗？所以圣卷他们叫做什么？叫 Ketuvim， Ketuvim， 意思就是这是神圣的经卷。所以，但是大部分在旧约圣经里面，比如说在新约里面，耶稣常常引用什么叫做律法和先知，就是代表旧约圣经了。这样可以了解意思吗？所以旧约圣经里面最重要的部分，我们说有3个部分：律法、先知跟圣卷。但是几乎律法书跟先知书就涵盖了整个旧约圣经的内容了。这样可以了解意思吗？所以 Torah， 如果你看到那个书里面介绍 Torah 就是这个律法书 ，Nabin 或是 Navin 这个就是叫做先知那圣卷叫做 Ketuvim 就是这个其他的诗歌智慧书跟历史书就是叫做 Ketuvim。所以犹太人的旧约圣经的分类，那他们只有旧约圣经了他们没有新约圣经，他们的圣经就是这3个分类。律法书、先知书跟圣卷。那我们基督教的分类是律法书、历史书、诗歌智慧书、大先知、小先知。这样可以了解吗？这个就是这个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好，然后这个还可以再缩写，他们的那个犹太人，他们还可以把这个3个东西可以再缩写。那缩写的时候，他们就会知道说，这个代表的意思就是指旧约圣经。各位知道有一个我们当中有人会日语吧？知道那个田中这个字怎么发音知道吗？对不对？那个旧约圣经接起来也很像，它叫做Torah Nabi Ketuvim。取第一个音 Torah Nabi Ketuvim 的时候，就是塔纳卡。很有趣的，跟日本那个田中这个字发音很像，不过这个不用记了这个是一个有趣的一个联想而已。所以讲到塔纳卡就是他们的旧约圣经的内容，就是 Torah、Nabi、Ketuvim 旧约圣经，可以吗？
对于旧约圣经可以了解吗？啊，所以我们再复习一下啊，摩西五经叫做 Torah， 有5卷，创世纪、出埃及记、利未记、民数记、申命记，这个叫做摩西五经，对不对？好，历史书有12卷，从谁开始？从约书亚、约书亚记、士师记、路德、撒母耳上下，还有列王上下、历代上下、以斯拉、尼希米、以斯帖，这个叫做历史书啊。好，诗歌智慧书从谁开始？从约伯开始，约伯记、箴言、传道书、雅歌、诗篇啊，真传对。约伯记、诗篇、箴言、传道书、雅歌，这个叫做诗歌智慧书啊。好，大先知有5卷，但是只有4个先知哦啊，要记得有这4个先知。大先知有以赛亚、耶利米、哀歌、以西结、但以理，这个叫5卷的大先知书。但是耶利米写了耶利米书跟耶利米哀歌啊。好，小先知总共有12个，好，12个很难记，对不对？没关系，不用死记它，啊，书拿起来看一下目录就好了。好，从谁开始？从何西阿、约珥书、阿摩斯、俄巴底亚、约拿、弥迦、拿鸿、哈巴谷、西番雅、哈该、撒加利亚、马拉基，啊，这个叫12个小先知。好，所以各位不用紧张哈，我们的这个课程结束的时候，希望达到的目标就是最少你要把圣经目录要背起来。所以有可能会考试哦，啊，可能我们要考的是就是，请大家要把圣经目录默写下来啊。对，其实只要唱歌就可以把它背下来了啊。好。这个是旧约的部分，对不对？好，我们接下来要看新约了哈。好，所以记得哈，律法书、历史书、诗歌、智慧书、大先知、小先知，这个是旧约的圣经里面的内容。好，新约圣经就比较篇幅短一些了，它总共有27卷，对不对？好，有第一个部分叫做4福音。或是叫福音书啊。好，4卷福音书就是马太、马可、路加、约翰。好，所以你只要看到有什么什么福音，它就是叫做福音书了啊。所以马太、马可、路加、约翰都是叫做福音书啊。好，福音书之外，有一卷的历史书。专门讲教会历史的，到现在都还在写的这一卷书，叫做《使徒行传》。好，为什么叫《使徒行传》？就是《使徒行传》其实叫做圣灵行传，就是圣灵继续在教会中工作的时间。好，那到现在都还是继续在写《使徒行传》啊，所以千万不要以为说，好像到这个《使徒行传》第28章以后就没有在写了，其实不是，还继续在写。它后面，如果你看28章后面，它是没有结束的感觉，它还继续在写。有一部电影可能大家有看过的话，有一部电影叫做《魔戒》。魔戒那个哈比人，他在写他的旅游史的时候，其实有拍好几个他的什么传奇。他在写他的传奇的时候是。后面一直在写，然后接着的人，他的下一个那个哈比人继续在写他们的那个冒险史，所以表示说这个冒险史是一直写下来，它不是只有到某一个人结束。所以历史书《使徒行传》到现在都还在写《使徒行传》，所以包括我们的荣光堂的教会历史也是在《使徒行传》的内容，只是没有放在圣经里面啊。好。再来，历史书之后有一个很多产的、很多写书的一个人，这个叫保罗书信啊。
罗书信，请大家看一下目录上面，保罗书信从哪一本书开始？从罗马书，对不对？罗马书、哥林多前后、加拉太、以弗所、腓立比、哥罗西、帖撒罗尼迦前后书、提摩太前后书、提多书到腓利门，这个叫做保罗书信。好，但是保罗书信还有区分哦啊，请大家看一下，这个叫做从罗马书一直到加拉太书跟帖撒罗尼迦，这个叫做教会书信。教会书信，好，什么叫教会书信？就是它通常开头都会写这个保罗写信给某某教会，所以它的开头通常都会写，他是要写给某某教会，比如说达哥林多的教会，或者是达罗马人的教会，所以这个叫做教会书信。好，教会书信有哪几本？罗马书、哥林多前后、加拉太。在这边还有帖撒罗尼迦前后啊。好，那教会书信以外，另外有一个也是写给教会，但是是在比较困难的时候写的，这个叫做监狱书信。监狱书信就是保罗被关在监狱的时候里面写，但是他不能出去，所以他写给那个对方那个教会，也是他在困锁中写的啊。所以一般我们都叫做监狱书信，或是叫狱中书信，可能会有听过这个词啊。狱中就是一样，就是他在监狱当中的书信。好，监狱书信包括哪几卷？以弗所书、腓立比还有哥罗西这3卷叫做狱中书信，或是叫做监狱书信。大家可以了解意思吗？啊，所以保罗在监狱里面，他为什么要关在监狱里面？因为他要去告官了，他去告罗马皇帝，说他的这个信仰是正确的、没有问题的，并不是他们讲的这种叫做坏东西或是坏信仰。所以可以这样说，保罗他其实是自愿被关的。他自愿被关，要送去哪里？要送去皇帝面前为他的信仰做见证。所以你可以想见一个事情是，保罗他被关不是叫做他不愿意，其实是他自愿的。他要被关，然后去送到罗马的监狱里面去，要跟皇帝告官，因为只有罗马公民才可以去跟罗马皇帝告官呢。所以表示说他是要刻意要在皇帝面前要做见证。所以保罗很不容易，是他可以在一些高官或是皇帝的面前做见证，这个是他很厉害的地方。所以上帝也特别使用保罗，因为他在学问上、学识上，他对辩论方面，或是对于一些的逻辑方面，他是很清晰的。所以保罗书信里面有包含这几个：教会书信，还有监狱书信。那另外还有叫做教牧书信。教牧书信是用来做什么？教牧书信就是要来教你怎么当牧师，教你怎么当传道人的。好，所以保罗他有很多的学习他的学生。那这几个就是他的学生，请大家看一下他的学生叫做提摩太，有没有？提摩太前后书，还有一个提多跟腓利门。这几位就是叫做教牧书信所以这里面就知道说，这个提摩太是主要的这个叫做以后要当传道人的年轻传道人。通常很多年轻传道人都给自己名字叫提摩太提多、腓利门，这些都是叫做教牧书信。那腓利门书是很特别的一卷书，是腓利门书、
它其实里面的重点是在为一个奴隶，这个奴隶叫做阿尼西姆这个人为他做解套，因为这个阿尼西姆是这个腓利门的奴隶，原本是他的家里的一个奴隶，但是逃跑了，后来他又跑回来，就是因为他在监狱当中认识了保罗，然后他悔改之后，保罗把他拆回到自己的主人的家里面，这个主人就是叫做腓利门。好，所以里面有一个很有名的句子，其实也有被拿来作为那个流行歌曲的使用。有没有听过以前有一个人叫万沙浪，知道吗？有一个这个原住民的歌手叫万沙浪他曾经有唱过一首歌叫《心上人》，他是我心上的人，在腓利门书里面有这一句话，他是我心上的人。保罗他在告诉这个腓利门的时候，他说阿尼西姆是他心上的人，意思是他对我很重要，请你要接纳他。虽然他曾经对你这个不敬，逃跑了，离开你的权下，但是希望你可以再接纳他，所以他叫做他的心上人好，这个叫教牧书信。好，然后接下来另外一个部分叫做一般书信。或者是有人说它叫做普通书信。好，讲一般或普通，不是它很普通，不是而一般书信跟普通书信就是适用于教会里面所有的人的族群的这样的书信，叫做一般书信，或是叫做普通书信。好，请大家看一下一般书信从哪里面开始？请大家看一下，从希伯来书、雅各、彼得前后、约翰1、2、3书，还有犹大书，这个叫做一般书信，或是叫做普通书信。一般书信、普通书信，记得它不是一般般，不是很普通的，不是，它是适用于所有的人的。这个叫做一般书信跟普通书信好，最后一卷书就是当然叫启示书信所以叫启示录。那很多人把启示把它想的好像很这个奥妙、很严肃，其实不是启示它其实原来的意思就是像这样，我现在手上的这一杯水，对不对？打开来，这个叫启示。也就是说，上帝把最后的世界要发生的事情打开来，然后让这个使徒约翰可以知道，这个打开来，这个叫启示。所以启示录就是把未来的事情揭露出来的意思所以启示录是这个最后的一卷，叫做启示书信所以新约圣经里面分类的几个，第一个叫做福音书，马太、马可、路加、约翰。好，使徒行传就是历史书，教会历史现在还在写的。保罗书信有分成教会书信跟监狱书信，还有教牧书信。教会书信，哥林多、罗马书、哥林多前后、加拉太，还有帖撒罗尼迦前后，这叫教会书信。好，然后监狱书信是保罗在监狱里面写的，叫做以弗所、腓立比跟哥罗西这个是在监狱里面写的。好，然后针对传道人、针对牧师，教他怎么当牧师，教他怎么当传道人的，这个叫做教牧书信。提摩太前后书、提多、腓利门这3卷都是叫做4卷书，这个都是叫做教牧书信好，一般书信就是给所有的基督徒、所有人都可以看的这个书信，叫做一般书信。好，从希伯来、雅各、彼得前后、约翰1、2、3、犹大书跟启示录
对，犹大书到犹大书，这个叫一般书信啊。好，最后一卷叫启示书信，就是叫做启示录啊。好，这个是新约的分类，到这边可以吗？有没有什么样的问题？好，那既然看到目录了啊，那请大家做一点功课，我们来测验一下大家。请大家看一下，在新约圣经里面只有一章的有哪几卷？不用问几章，因为它只有一章，你只可以说它是第几节而已。好，我们来看一下哈，腓利门有没有一章，对不对？还有什么？约翰2书、3书，还有犹大书，都是只有一章，对不对？好，这个是新约里面只有一章的。好，但是不要以为稀奇，因为旧约也只有一章的也有，请看一下，在哪里？厄巴迪亚书，对不对？厄巴迪亚书啊，所以你看，其实新约跟旧约也都有很多有趣的地方，有的只有一章而已。所以如果翻到那一章，千万不要再问第几章了啊。有很多人在翻圣经的时候，特别旧约里面很多地方找不到，其实很多都出现在哪里？在小先知书里面，会跟这个保罗书信里面会有混杂啊。所以在大家要看目录的时候，要记得要知道哪些分类，这个是属于旧约的，这个是属于新约的，啊，这样可以了解了吗？好，所以我们再来复习一下啊，请大家看一下我们的课本第5页的地方，刚提到这个对照一下啊。好，律法书总共有5卷，有没有看到啊？摩西五经、创出、利、民生啊，这个创出、利、民生这个是简写。好，请大家看一下，如果你的圣经目录跟我这个一样的，有没有看到有一个括号？有没有？创世纪的括号下面就写一个创，有没有？啊，出就是出埃及记啊，利就是利未记，民就是民数记，生就是生命记。所以有一些这个课本里面它可能会写简写，比如说生命记啊，生命记生3啊，第7节啊就是写生3、7这样啊，所以就知道哦，生就是写生命记的意思啊。好，接下来。历史书有12卷，请大家看一下历史书里面，好，这个简写里面有哪些？约书亚记，对不对？书、士、德、萨上、萨下、王上、王下、代上、代下、以斯拉、尼希米、以斯帖，好，这个就是叫做12卷的历史书。以斯拉跟以斯帖常常会搞混哦，所以这个部分要知道，以斯拉叫做拉。以斯帖叫斯，好，然后诗歌智慧书有5卷，好，请大家看一下诗歌智慧书5卷叫什么？约伯记、诗篇、箴言、传道书、雅歌，好，这5卷叫做诗歌智慧书啊。好，然后先知书总共有17卷。其中5卷叫做大先知大先知，请大家看一下，大先知有赛、耶、哀、节、但、以赛亚、耶利米、哀歌、以西结、但以理，这个叫大先知啊。好，小先知有12卷我们一样用简写这边来看一下何西阿、约珥、阿摩斯、俄巴底亚、拿红、弥迦。约拿书、弥迦书、拿红书、哈巴谷、西番雅、哈该书，还有撒加利亚跟马拉基，所以有12个小先知啊。好，这个是旧约的。好，新约的部分，请翻过来第6页的地方，有没有？好，但是这个作者他把这个福音书归在历史性，其实它是历史书的话是，因为它比较特别，它是只有1卷，这个叫历史书，就是使徒行传啊。
福音书有4卷，马太、马可、路加、约翰。好，这个叫做福音书。好，历史书《使徒行传》这个是1卷啊。好，然后有9卷是写给教会的。好，请看一下。罗马书、哥林多前后、加拉太、以弗所、腓立比、哥罗西、帖撒罗尼迦前后。好，但是其中有3卷是监狱书信啊，叫做以弗所、腓立比跟哥罗西。好，这个是叫做监狱书信。好，教牧书信是写给个人的书信，叫做提摩太前书、后书，还有提多、腓利门。好，这个叫做这个教牧书信，这个写给传道人的。好，一般书信就是给所有的人，所有的基督徒都可以看的。好，所以请看一下希伯来、雅各、彼得前后、约翰1、2、3，还有犹大书。好，然后最后一点是启示录啊。好，这样分类大致上可以了解了吗？好，这本书有一个很好的好处，就是帮你把旧约跟新约做一个连贯啊。所以你看它在第6页的地方有一个2画的，那个是罗马字的2。好，主题有没有？这个中间这个主题的地方，好，旧约与新约的主题遥相辉映，遥遥相应啊，彼此一贯，均为彰显耶稣基督是神的儿子。所以旧约也在讲耶稣，新约也在讲耶稣，但是旧约的时候耶稣还没有显现，新约的时候耶稣显现了啊。好，第二个，旧约跟新约的真理是一致的，是没有矛盾的。所以我们刚提到它有40个作者，从旧约从创世纪一直到这个启示录，都是每一个作者都是一贯的，没有这个矛盾啊。好，第三个，他说旧约跟新约都是以神的救恩，以基督为中心，是为主做见证的。所以为什么要读圣经？因为圣经是为耶稣做见证，为神做见证啊。好，新约跟旧约它有一个连贯性，请大家看一下它的连贯性。他说新约的真理源自于旧约，旧约的内容是由摩西五经发展出来。所以我们刚刚前面提到摩西五经律法书是犹太人他们很看重的一个部分。所以摩西五经是神直接向摩西的启示。好，那第二个他说旧约说起头的事情，新约说完成的事情。所以旧约是讲一个开头，新约是在讲完成。第三个，旧约讲应许的基督，新约讲应验的基督。旧约里面讲到的是基督要来了，然后新约讲的是基督已经来了。好，第四，旧约是预表跟影儿，新约是应验跟实体。预表的意思就是它好像预先在讲某一个事情，所以叫预表，预先在讲某一个事情。那影儿是什么？影儿就是好像那个看到的我们那个影子，有没有地上的那个影子？它不是实体。那新约是什么？新约是应验了，是已经达成了，或者是那个叫做已经实体显现了。好，所以旧约跟新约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对比啊。好，所以第7页他这边写的更清楚，这几个请大家就自行来看啊。他说旧约是律法之约，新约是新之约啊。旧约隐藏基督，新约彰显基督，这些都是旧约跟新约的这个书的作者他做一个对比，所以旧约跟新约有不一样的一个内容在这里面。好，到这边可以吗？有没有什么样的问题？好，所以我们今天的第一课讲的比较简单，就是主要在讲这个。在进入到每一卷书里面的时候，先讲旧约跟新约的一个关联性跟关系啊。好，所以为了方便大家可以背诵啊，这个其实诗歌本有它方便的地方，请大家看一下我们的这个赞美敬拜诗集，这里有这个圣经目录歌，教大家唱一下啊。
它有2首，对不对？好，我们先唱那个比较复杂的那一首啊，请大家看一下下面这个圣经目录歌啊，它有分成2个部分，旧约跟新约的部分啊。好，那我带大家来唱啊这首圣经目录歌。下面的下面这一首，先唱下面这一首啊。这一面这个圣经目录歌，第1首歌的旁边，有看到吗？好，先教大家唱下面的这一首啊，圣经目录歌。好。我们一起来学一下这首诗歌哈，一起来唱了，对，来。创世纪出埃及，利未民数记，申命记，约书亚，士师录的记，撒母耳上下，列王记上下，历代志上下，以斯拉记，尼希米，以斯帖，约伯诗篇，箴言传道书，雅各以赛亚，耶利米哀歌，以西结但以理，何西阿书，约珥阿摩斯，俄巴底亚书，约拿米迦，拿红哈巴谷，西番雅，哈该书，撒迦利亚，马拉基书。这个是旧约的部分，蛮拗口的，对不对？啊，但是可以试试看啊。这个其实如果我们考圣经目录的话，只要会唱这个，大概就可以写得出来啊。好，我们试一下啊，再试一下哈，旧约的圣经目录哈。好，一起唱对，来。创世纪出埃及，利未民数记，申命记，约书亚，士师录的记，撒母耳上下，列王记上下，历代志上下，以斯拉记，尼希米，以斯帖，约伯诗篇，箴言传道书，雅各以赛亚，耶利米哀歌，以西结但以理，何西阿书，约珥阿摩斯，俄巴底亚书，约拿米迦，拿红哈巴谷，西番雅，哈该书，撒迦利亚，马拉基书。这个是旧约的圣经目录歌啊。等一下教大家上面那首，那个比较简单啊。好，下面马太、马可啊，好，一起来唱马可，来。马太、马可、路加、约翰，使徒行传，罗马、哥林多、加拉太、以弗所、腓立比、哥罗西、帖撒罗尼迦、提摩太前书、提摩太后书、提多腓利门、希伯来雅各、彼得前后书、约翰三书、犹大启示录。圣经目录背完的时候，就知道哦，我现在翻到的是哪一个地方啊？好，新约的我们再来唱一次啊，再来唱一次马太、马可，对，来。马太、马可、路加、约翰，使徒行传，罗马、哥林多、加拉
编成歌曲就可以唱啊。好，这样可以吗？会不会很困难？还可以了啊。其实调子背起来的话，其实就可以跟着唱啊。好，那我们来唱那个上面这一首简版的这个旧约就可以了啊。这个是校园诗歌里面有，所以表示很早以前就有这首歌了。好，我们来看那个圣经目录歌旧约啊，创出利民声。好，预备来，创出利民声，属实的撒撒，汪汪代代拉尼斯，我是真传歌，三叶爱结丹，荷尔摩，那米红哈，翻盖亚玛。这后边比较简单一点，可以啊。好，再试一下啊，创出利民声来。创出利民声，属实的撒撒，汪汪代代拉尼斯，我是真传歌，三叶爱结丹，荷尔摩，那米红哈，翻盖亚玛。唱这个歌的时候，有时候都要很小心，因为有时候好像会跟佛教的那个念经很像啊。所以，但是这个是方便你背诵啊，方便你对于圣经目的背诵啊。好，所以我们时间差不多了啊，我们再复习一下刚刚的圣经目录啊。好，圣经目录里面旧约圣经有这个叫做摩西五经，或是律法书，或是我们叫做 Torah。好，这个在哪里？在我们看一下，在这个书本的我们课本的第5页，律法书创出利民声，好，这个叫做摩西五经。好，历史书有12卷，好，从约书亚、士师、路德、上撒下、王上王下、代上代下、以斯拉、尼希米、以斯帖，好，这个叫做历史书。好。然后诗歌智慧书就是讲一些跟诗歌跟智慧有关系的诗篇、箴言，约伯记、诗篇、箴言、传道书、雅歌，啊，所以你看有诗篇有雅歌，对不对？那这是在这个诗歌智慧书里面啊。好，先知书，大先知还记得吗？大先知是它的篇幅比较长啊，内容比较多广啊，还有它的这个范围比较大啊，这个叫大先知。好，以赛亚、耶利米、哀歌、以西结、但以理，这个5卷叫做大先知啊。好，小先知12卷，和、摩、拿、尼、红、哈、番、该、亚、拿。好，这个比较简写，如果假设你简写可以背简写，或者是直接背它的这个内容也可以啊。何西阿，还有约尔、阿摩斯、厄巴迪亚，还有约拿、弥迦、拿红、哈古、西番雅、哈该、书、撒加利亚、马拉基，啊，这个是12个小先知。好，新约总共有27卷啊，新约的27卷。好，福音书有4卷，马太、马可、路加、约翰。然后历史书、使徒行传。好，保罗书信有这个9卷，是写给教会的。罗马书、哥林多前后、加拉太、以弗所、腓立比、哥罗西、帖撒罗尼迦前后。好，以弗所、腓立比、哥罗西叫做监狱书信。教牧书信里面有4卷是写给个人的。提摩太前后书、提多、腓利门，啊，这个是写给个人的。一般书信或是普通书信，写给所有的在各地的居住的基督徒。希伯来书、雅各、彼得前后、约翰1书、2书、3书、犹大书，这个叫做一般书信或普通书信啊。还有启示录，这个叫启示书。另外，少给大家一个资讯，就是4福音书里面有3卷，4福音书里面有3卷书叫做福类福音。
符类福音，什么叫符类福音？就是这3卷书是可以彼此对照的，或者是我们叫做合参。好，合参福音，或者是叫对观。所以如果你有看过这几个词的话，什么叫符类？什么叫合参？什么叫对观？就是它是可以互相对照的。好，哪3卷可以互相对照？马太、马可、路加这3卷书叫做符类福音，或是叫做对观福音，或叫做合参福音。那可以了解意思吗？那为什么会这样？是因为这个书里面有了，在另外其他2卷也有，但是会稍微内容上会稍微有点不太一样。这样可以了解意思吗？就像以前有个很好的比喻，就像你如果假设你有买4大报，有没有？自由时报啊，这个中国时报啊，还有那个什么联合报啊，这个苹果比如说4个报纸，可能同一件事情，每一个报纸的描写的角度会不一样所以这个叫做4福音，其中有3个福音书是内容是很相近的，叫做合参，或是叫做对观，或是叫做符类福音。这样可以了解意思吗？所以4福音里面有3卷，马太、马可、路加是可以互相对照的。但是约翰福音是比较特别的一卷福音书，所以它是独立出来的一卷福音书这样可以了解意思吗？所以福音书有4卷，然后历史书这个使徒行传保罗书信里面还有分教会书信、监狱书信、教牧书信，还有不是保罗写的，就是一般书信普通书信，还有最后启示录。OK， 到这边可以吗？剩下5分钟，有没有什么样的问题？好，对于圣经目录有没有什么样的问题？所以目录很重要目录假设如果你一下子翻不到的话，一定要先查一下目录在哪里。比如说你不确定它是新约还是旧约的内容的话，请要查一下目录在什么地方但是为什么会鼓励大家把它背起来？因为等到你要去查目录的时候，可能牧师已经讲到另外一个地方去了，你可能前面那个就已经查不到了所以最好的方式就是先把那个书信的部分先了解，它在什么书的前面或后面的地方，然后目录上面都有这个简写目录上面都有简写，所以请大家要善用这个简写的部分。其实你的圣经有很多宝贝的地方各位请看一下，如果你圣经里面有的话，在后面的地方有一个地图，有没有？圣经的后面其实就有地图了。比如说这个就是迦南地的地图，对不对？好，然后我们常常说旧约里面很有名的12支派，有没有？12支派，比如说你从地图上就可以知道12支派它的分布在什么样的地方。以约旦河为界的地方有以东，约旦河以东跟以西的地方。就是如果各位有机会，我们后面可能就会看到约旦河以东的地方有3个支派，应该算2个半支派一个叫吕遍，一个叫迦得，一个叫做马拿西所以总共在约旦河东边就有2个半支派，然后其他的都在西边的地方像这个地图也很好，这个是尼罗河，埃及的尼罗河，
尼罗河其实是从南部流到北部的，这个尼罗河是从南部流到北部，所以最早上面这一块尼罗河三角洲就是以前以色列人他们寄居的地方，就在这个地方。其实约瑟很聪明，约瑟把他的家人都放在埃及地最富裕的地方。可是后来你看出埃及记的时候，这个埃及的新的王不认识约瑟了，他就把这些人抓来当奴隶。所以其实原本早期以色列人跟埃及人他们的关系应该是不错的，所以后面才会有叫做出埃及。出埃及其实出埃及一个很重要的主题就是，没有任何一个民族应该被另外一个民族给奴役，或是当奴隶。所以我们有很多那个叫做自由派思想的人，或者是叫做重视人权的人，不晓得说他们的追求的，或是他们最原始的东西，其实都在圣经里面。圣经里面最早揭示一个东西，就是没有任何一个民族应该被另外一个民族给奴役的。所以在这个有一个神学叫做解放神学，意思就是每一个民族它应该都是自由的，它不应该是被另外一个民族给辖制跟奴役的。那个叫做解放神学。那解放神学就是表示上帝要让他的百姓得到自由。所以我们信耶稣的人，其实另外一个程度来看，我们在属灵上应该是自由人，不要再被那个旧的模式给辖制住。所以为什么我们基督徒不用出去看黄历，不用出去看那个什么今天宜不宜出门这个东西？为什么不用看？因为我们已经在基督里得到自由了，不要再被那个旧的东西给捆绑住。所以这个是跟大家做一个最后的分享。好，剩下2分钟，有没有其他的问题？要不然我们要结束今天的内容哦。好，下一堂课我们就要开始进入到这个正题里面啊，所以请大家回去的时候，请大家课本要稍微看一下。好，这个课本有一些好东西啊，包括它有一些图表，也是一个很好的东西。所以我们下一堂课就要进入这个叫做旧约的导论啊，在第16页的地方开始。好，那其实它也是重复我们之前的这个今天上的课啊，然后进度会到这个创世纪跟出埃及记的地方，所以请大家预先稍微看一下啊。好，如果没有问题，我们今天就到这里，我们一起祷告。天父，我们为今天晚上的课程献上感恩，谢谢你给我们有机会来学习圣经，帮助我们从你的话语当中认识你，更多了解你，知道圣经里面都在讲基督，全人都是归向基督，也在专注在基督的里面。谢谢你给我们有这样的机会来认识圣经，帮助我们有渴慕的心来渴慕上帝的话。感谢你垂听我的祷告，带领我们在你里面蒙恩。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好，谢谢大家，谢谢。